Hello， 大家好，多谢大家来到我们 StemLife 磁带预知多啲，我是 Shepherd。我是 Dan， 今天我们有 Shepherd 在这里，他在 StemLife 都挺耐下的。请问 Shepherd 你在 StemLife 有多耐开呢？今年是我第14年 with StemLife。哇，14年都挺长时间下的。你应该对干细胞都挺熟悉下嘛，是不是？还可以啦。所以今天我们是会跟你一起讨论一下关于干细胞的好处。好啊 Dan，其实 Dan 是我们的 MSL， 即是我们的医药学术专员。他本身是去年才加入 StemLife，他是生物科技学士、生物科技硕士和生物化博士。希望你不要误会，暂时我是只是有学士和硕士，我的博士还未毕业。那你的博士学位何时会完成？希望这个年尾是会搞得掂晒三样嘢。那我提早祝你一切顺利，及早得到你的博士学位。唔该晒，唔该晒。其实 Dana， 你的博士学位是不是基于研究的？你可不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你的博士学位其实是研究关于什么？好像我说关于我研究，我可以说成日，但是短说来说，我的博士研究是关于控制抗癌药的后遗症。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研究，希望你的研究将来会为癌症患者带来很大的帮助。胜利归元。那Dan，我想问一下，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是不是可以叫你做癌症专家？我不敢我表白自己是癌症专家，但是我参加了抗癌研究科都挺耐下，所以我对癌症都挺熟悉下。这样实在太好了，你一定可以帮我解答到以下这个问题。因为很多时候我遇到的准妈妈呢，她们都会问我的，如果我的家人没有任何的血癌或者血的疾病，为什么我还要帮我的 baby 收他的 baby 磁带血呢？引起癌症的因素有很多，例如不健康的生活方式，好像烧烟、飲食習慣和酗酒。除此之外，我們的生活環境都是其中一個，但是這些都不是導致兒童致癌的因素，遺傳基因只是佔了 5%。 這樣看下去，其實致癌兒童致癌的原因根本都還未清楚。那 Dana， 其實兒童患癌症的可能性是有多大？有一度我们可以看到全球每三分钟有一个儿童被诊断出有癌症，但是目前医生和科学家都不知道什么原因导致儿童癌症。在马来西亚，我们可以看到每100万人口中有大概50个儿童有癌症，然后在那么多小儿癌症之中，大多数都是血癌和淋巴癌。但好的方面，血癌和淋巴癌是可以通过磁血干细胞移植去治愈的。哇，看下去这个数字很高哦。当然我们做父母的都不希望会用到自己 baby 的干细胞，但是我们又不知道将来会发生什么事，所以我们都必须要未雨绸缪。但你说我说得对不对？对了，收藏磁血就好像保险一样，我们不知道意外是会何时发生，但是等到意外发生时候就太迟了。即是你说你在 StemLife 都有超过14年了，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你在 StemLife 的经验。当然可以啦，其实我的工作呢是分享磁带和磁带血的收藏好处给一些准爸爸和准妈妈的。因为我们希望准爸爸妈妈不会错过这个 baby 一世人只有一次机会的健康保障。因为如果将来万一有什么事的话，这个磁带血干细胞呢一解冻就可以用了， baby 本身是一定可以用的，那爸爸妈妈兄弟姊妹的话都是有机会可以用。当然
冇用就最好啦。听讲你都有帮助你个三个宝贝收藏磁带血，啱唔啱？系啊，丹，我有收我头两个 BB 嘅磁带血干细胞，因为嗰阵时咧做呢个 BB 磁带组织嘅科技咧仲未嚟到 Malaysia。等到第三胎嘅时候咧 ，StemLife 就引进咗呢个 Stem 啊 Cell of Team 啊专利嘅磁带组织嘅呢个储存。所以我一怀孕第三胎咧，我就即刻决定帮我嘅第三个 baby 要收我嘅磁带组织，因为呢个磁带组织本身咧，佢系有好大嘅潜能，佢可以帮助修复受损嘅器官啊，同埋组织，同埋治疗多种疾病。而且呢个磁带组织咧，佢系可以增生嘅。所以我之前两个细路哥冇收到，所以我收第三个。而呢个磁带组织咧，都可以帮到我之前两个细路哥嘅。磁带同埋磁血都好珍贵，收藏机会只有一次，错过开就失去你个 baby 一生保障嘅机会。好多父母佢哋收咗 baby 嘅磁带同埋磁带组织，佢哋都有一个担心，就系细胞储存咗咁长嘅时间，将来攞出嚟嘅时候，呢个细胞仲活跃吗？仲可以用吗？我可以同大家讲，唔需要担心。StemLife 拥有最先进的磁力科技来保存你的 BB 的干细胞。哇，那实在太好了。所有收藏 BB 磁带血和磁带组织在 StemLife 的爸爸妈妈，你们可以绝对放心将你 BB 的磁带组织交给我们。我还记得当初当我加入 StemLife 的时候，很多人只知道干细胞只可以用在白血病。咁其实除咗血癌之外啦，仲可以用响边一啲疾病呢？磁带含有丰富嘅造血干细胞，佢可以协助治疗超过80种病症。呢80种病症受马来西亚嘅卫生部承认。接落嚟咧，有啲妈妈佢哋系担心收集磁带血同埋磁带组织嘅时候会好痛，同埋对妈妈同埋 BB 会带来伤害。咁你又點睇啊？丹，我哋嘅標準程序係注重媽媽同 baby 嘅安全。不如我哋睇一睇呢個短片，俾大家明解一下成個收集處理過程。Welcome to StemLife. In this video, you will learn how your baby's cord blood and cord lining is collected with StemLife. Once the enrollment procedure is completed.You will receive a personalized StemLife cord blood and cord lining collection kit. These collection kits will contain everything needed for the collection of your baby's cord blood and cord lining. Kindly store your personalized StemLife collection kits in a sheltered and room temperature environment. Bring your personalized StemLife collection kits to the hospital on the day of your delivery. Pass it to the nurse or caregiver in the hospital room after admission.Three tubes of 6 milliliters of blood each will be drawn from the mother prior to her delivery. The three tubes will be labeled with StemLife's maternal blood sample labels and placed into a biohazard bag and sealed. These tubes of maternal blood will be used to test for infectious diseases to ensure the safety of the baby's cord blood and cord lining. Once the baby is safely delivered,The doctor will clamp the umbilical's end nearer to the baby and add another clamp 2 centimeters above. Then the doctor will extract between both clamps. Please be assured that this few minutes procedure is both risk-free and painless to the mother and her baby. The doctor will subsequently use the provided iodine swab stick to swab the umbilical's area closest to the clamp site. This is to reduce the contamination risks while collecting the baby's cord blood.The needle is then inserted into the vein, in the cord, and the cord blood will flow into the blood bag by gravity. When the flow of blood stops completely, the doctor will use the provided clamps along the blood bag tubing to prevent any leakage, and the needle protector sheet will be pulled over the needle immediately to prevent any accidental injuries. The cord blood bag is then gently inverted back and forth to distribute the anticoagulant.
after which it will be labeled with a StemLife blood bag label containing the mother details, placed into a biohazard bag, and then sealed. If you are storing cord lining, the doctor will cut a segment of the cord lining. This cord lining will be stored in a sterile container containing the mother details in your cord lining collection kit. The blood bag, cord lining, along with the 3 tubes of maternal blood, will be packed into the mother's personalized StemLife collection kits. Finally, the kits will be picked up and delivered to StemLife facility for processing, testing, and storage. At StemLife, we adhere the most stringent method of collection, processing, and storage of your baby's cord blood and cord lining. This is also why StemLife is AABB accredited private cord blood bank in Malaysia. We hope that this video can provide you a better understanding of how your baby's cord blood and cord lining is collected with StemLife. 看完剛才的影片，我又有另外一个问题了。如果我储存了 baby 的磁带血干细胞，可不可以在马来西亚做干细胞移植或者是治疗啊？目前受承认的干细胞移植正是刚才我给大家看的80多种疑病症。除此之外，其他未批准的病症只可以用在临床实验或者是特殊用途。目前我看到市面上有很多干细胞治疗，例如美容行业啦、保健行业啦，那你又有什么看法呢？在这方面我就有所保留了，因为很多干细胞治疗在马来西亚是未经过卫生部认证的。哇，那看来我们真的要提高警觉，不要被一些未经科学证明的承诺和治疗所吸引。因为如果有什么事发生的话，不单止我们的身心有蒙受损失，连保险都不会承担那个费用。你说得对。其实 StemLife Burkhead 有很多成功的肝细胞移植例子的，包括用在血癌、地中海贫血症等等。Anna， 你记不记得 Mr. Ong 的故事啊？当然记得，不如我们分享一下 Mr. Ong 的故事给大家看。当发生了这个事情过后，你就会觉得好像其实什么事情都不是问题，最重要的就是你可以一家人完完整整的在一起。我是 On， 我和我太太已经结婚了12年，然后我们现在有4个孩子。大儿子是12岁 ，Lucas， 他其实是在2016年的8月份，他的身体就开始不舒服了，然后我们就有带他去药房，然后有带他在新山的另外一间医院去检查。同年的2016年11月，有去新加坡找另外一个医生。2017年的1月，去到吉隆坡的另外一家医院，在那里我们也是做了同样的抽血化验，得出来的结果还是一样，确认是那个骨髓性血癌。那时候我们是还不知道脐带血还可以用，就是他两个弟弟就去，就也是抽血了，因为要验那个 DNA 嘛，他第三的弟弟比较适合他，所以我们就问医生会不会讲说是脐带血可以用到，哎，医生讲很好啊，可以用到，所以讲说是非常的庆幸我们有收到这个脐带血可以帮到他。所有的筹备工作我们大概花了1.5年的时间，最终就是在2018年的1月7号和 StemLife 还有在医院那边才进行这个移植脐带血的这个手术。我和我几个孩子就说啊，为了要支持大哥做这个手术，全部都剃光头，全部都剃到好像那种和尚的头一样。当时我的太太就从家里面出来
他已经是哭到不行了。然后这个时候我才知道，原来他已经好像忍受了大概一年半的时间。不会有那种感觉，想说孩子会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我的感觉是他一定可以，所以我不会想说，他会不在啊还是什么，所以我是觉得他一定会回来。现在卢克他的病可以说是完全受到控制了，大概只是要两个月回去再复诊多一次。我跟我太太还有再生多一个女儿，那时候也是没有考虑，就是也是直接把他的脐带血储存下来。当你需要脐带血的时候，不是说你用钱就能够买得到的，因为他还要经过一系列的配对。我问过医生，他说如果你要去外面找的话，10万分之1的机会你才会找得到。如果经济能够许可的话，我是建议那些家长可以储存的话就尽量去储存了，因为真的是你不知道什么事情会发生在什么时候。现在的父母亲都好像会要求自己的儿女要成龙成凤啊，这个也是之前卢克他生病之前我所要求的。当发生了这个事情过后，你就会觉得好像其实什么事情都不是问题，最重要的就是你可以一家人完完整整的在一起。看完 Mr. On 的真人真事，我的腦入面只是記得 Mr. On 一句說話，不知道什麼事情會發生在什麼時候，如果有能力的話可以儲存就盡量去儲存 baby 的臍帶血。其實 baby 臍帶組織和 baby 血幹細胞是 baby 一生人只有一次機會的健康保障。但你說對不對？Mr. On 的說話都挺有道理的。哇，唔觉我哋都讲开咁耐噶咯，系啊！喺我哋未讲拜拜之前咧，我就麻烦大家多啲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StemLife， 知多啲嘅资讯。都喺呢度多谢大家嘅收睇，同埋多谢丹，多谢 Jeff， 再见啦，再见，拜拜。